당뇨란 병은 당뇨병 这种病啊啊，我们在我们韩国啊，慢慢这个越来越多，是吧？是不是糖尿病？好像也是引起了一场糖尿大乱。嗯，今后啊，大概人口的人口当中700万人口将患糖尿病。为什么这么多人会患糖尿病呢？我在读医科大学的时候啊，那个时候糖尿病的病例很少，很少。在塞伯兰斯医院呢，一个糖尿病病例也没有看到，但现在啊，遍地都是，遍地都是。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糖尿病这种病啊，到底是什么病？顾名思义，就是糖啊通过小便呢，排泄出来的病，是吧？那么糖啊，血液当中的糖分糖的浓度太高，所以甚至连血糖指数高，是吧？血糖指数过高，所以呢肾呢就不得不把过度的糖分呢通过尿液排出体外。这意味着什么？当我们患糖尿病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症状，也就是说小便当中有过多的糖分。这只是一种外症而已，不是原因。过去没有的糖尿病，四十岁还正常的血糖调节很正常的人，为什么过了40岁以后，血糖就越来越高，然后最后在小便当中会有血糖呢？你们要理解原因啊，明白原因。所有的病要治标本要兼治，是吧？原因啊，我一看见那位我们那个摄像师，我就想起金荣岳教授，你们要了解原因。那么原因到底是什么呢？首先你们要了解啊，糖在我们身体当中起到什么作用？那么糖到底是在我们身体里起到什么作用呢？以汽车做比方的就是燃料啊。那么汽车的燃料是什么呢？那么汽油车烧汽油，柴油车烧柴油，是吧？糖就是燃料。所以呢，这个汽油啊是在哪里燃烧呢？是在发动机引擎的气缸里燃烧的，是吧？那么我们细胞里面呢有一个燃烧糖分，也就是人体燃料的引擎啊，细胞里边有这样的引擎，是吧？就像气缸一样啊。我们看看这个燃烧糖分的细胞内的引擎好不好？大家看，这个是细胞核，里面有染色体、遗传基因，我们称之为立线体，有几个？1、2、3、4、5、6、7、8个，是吧？有八个立线体，就是什么？就是八气缸的，这个细胞呢是八气缸的细胞。这个引擎的气缸越多，它的马力就越大，是吧？它的引擎的力量就越大。那么八气缸的汽车爬坡轻松加愉快就上去了。那么四气缸的怎么样？气喘的要命得使劲踩油门，是吧？那么八气缸怎么样？适当踩油门就上去了，轻松加愉快，是吧？所以人也是那么立线体的这个细胞里头立线体的数到底有几个？
决定你们的细胞是六七缸的、八七缸的还是四七缸的，有的人还有两七缸的、二冲程的，非常非常累，马力小，嗯，所以能量啊、生产不出来，所以说啊，总觉得疲劳累是吧？乏啊，那么人一旦乏，说什么啊，气虚啊什么啊。那么这样的汽车啊，你再给它燃料啊，再踩油门它也上不去，所以不是靠什么吃什么来起劲来劲儿是吧？首先要想来劲儿的话啊，要增加细胞当中的什么这个粒线体的数。那么人体细胞内的粒线体既可以增加也可以减少是吧？那气缸可以增加也可以减少。那么运动员的细胞里面的粒线体数肯定多是吧？但运动员当中什么样的运动员啊，什么样的人粒线体最多呢？是马拉松选手，那些举重选手啊跟马拉松选手没法比，心肺功能没法跟马拉松选手比。最近的马拉松运动员呢，每100米以16秒的速度啊跑完42公里啊，16秒跑100米的话有多快知道吗？我李湘九跑最快的速度也跑不出16秒来。高中时候跑的最快多少？14秒是吧？跑得非常好的话得13秒左右哈，跑进13秒以内的人也不多啊，跑进13秒以内就是选手了，运动员了。最快世界上跑的最快的10秒，过去还不到10秒，11秒12秒是吧，12秒5这样，现在已经可以跑进10秒以内啊，9.9秒，16秒啊。比如说 我跑再快我天天练呢，也许能练出15秒14秒7，也许这是我的极限啊。现在的实力啊，跑得再快啊，16秒内跑不完100米，这么快啊，就是这么拼命的跑啊，跑得够快了吧？按我的年龄算，跑这么快的腿脚这么利索的人也不多是吧？啊，跑完了以后啊，哪儿就会出问题啊，小故障了是吧？所以我天天练，所以腿脚呢还算利索，天天走路啊，这样跑啊，这样跑像小孩子一样雀跃啊，身体很自由啊，按耐不住的自由啊。年龄对我来说没有什么意义啊，身体自由自在啊，做展身运动啊，运动以后呢啊，真是70、80还是腿脚硬朗啊。啊，你们可能第一次看到我跑得这么快吧，别的学员都没有看到过。所以大家呢一定要啊，跑得这么快还能跑2个多小时啊，跑42公里。平均16秒的速度，100米16秒的速度啊，是了不起。这样跑的话，过去都能跑死人是吧？真的跑不好跑死人的是吧？啊，记得有一个军人是吧？前不久有一个军人啊，是那个最初马拉松，从马拉松传递这个啊，传递这个胜利的信息，跑到雅典，然后说我们胜利了，然后就
死了，然后跑到雅典说完这句话，这个士兵就死掉了，啊，因为他想快点传递这个胜利的喜讯。说马拉松啊是向死亡的极限挑战的运动，但是通过每天的运动呢锻炼呢，人们可以超越这个极限。那么我们这个韩国非常著名的这个选手李凤柱选手啊，我估计他最少得达到24气缸的细胞啊，24气缸，我最多也就8气缸。一般人呢大概也就6-7缸左右是吧，啊，那么我有一有时间呢我就做运动，一天平均呢平均做2个小时的运动，我一天做运动的时间呢连做伸展运动加一起登山散步大概加起来大概有1小时20分钟左右的运动量。但是像我这样的健康状态啊，其实应该做2个小时的运动就可以把我身体调到最佳的状态。一天做2个小时的运动的话，只要我能投入2个小时的时间做运动，但现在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因为一天讲3天课啊，就没有力气再做运动了。一天讲1小时课，然后一天做2个小时运动啊，这是最理想的。那我觉得我的健康可以调到最佳状态，但是事实归事实，是吧？所以，像李凤柱选手呢，我估计他呀、至少得24气缸，啊，但是李凤柱选手他的细胞能达到27缸的原因何在？他是天天做运动是吧，所以越是运动的细胞呢需要越多的能量，所以我需要更多的气缸，我需要更多的能量。所以呢啊，这个粒线体里边有遗传基因，然后啊，我的主人需要更多的粒线体，所以他就分化出更多的粒线体来啊，对主人的旨意做反应。那么过去医学界根本都想象不到粒线体会增殖是吧，或者会分化。所以说李凤柱选手呢退役了，或者是发生事故脊椎损伤了啊，打上石膏在医院住上3个月，假比方那么3个月以后细胞就变成会降到从24气缸跌到6到4气缸啊，然后康复以后再做运动，那么再变成8气缸、10气缸，然后再慢慢再恢复起来。所以大家要知道，每天的运动啊，是十分重要的。Okay? 做规则的运动，那么少一天，3天打鱼2天晒网，好像没什么关系，是吧？但是呢，如果大家持之以恒的去做运动的话，每天不间断的做运动，那么你们的身体就会发生极大的变化啊！天天做运动，一天至少啊2天到1天休息啊。比如说，我在星期3休息，星期6休息，啊，生活有张有弛。那么伸展运动呢？伸展运动呢，除了星期6以外，天天做。啊，星期六不是不做，而是什么？啊，这样压压胳膊。啊，伸展运动最重要的是呼吸。啊，不配合呼吸的话，伸展运动不会有大的效果。你们做早上一个动作做几次呼吸？4次左右是吧？最多6次，啊，但我做12次，时间长。这样反过来再做12次呼吸，那么每个动作时间比较长，
一边看电视一边做伸展运动。啊，我好像跑题了是吧？啊，每天每天要做有规则的运动。星期六不是不做，做12次的，做5到6次。啊，因为啊，一张一弛是文武之道啊，啊，啊，要张要弛啊，保持身体的章法。大家想一想，每天每天做运动的话啊，不会有太大的变化，不知道它好还是不好，因为它是每天的日常，是吧？它一旦发生问题以后。啊，就会发现它的威力了，是吧？展身运动啊，让我们的什么毛细血管呢、畅通，是吧？毛细血管的血流畅通，所以说身体的每个角落呢，氧气供给非常充足啊，这是非常重要的，这样人才能变得年轻，变得健康。如果氧气供足的供的不充分的话，也就是说微循环不畅的话，那么身体就会萎缩，是吧？所以小猫也一样啊，所以动不动就睡完懒觉以后就是起来就啊吃懒药，做伸展运动，是吧？啊，他们管理他们的微循环，毛细血管的微循环系统。那不做的话，动物也打蔫儿，来回走。看电视，啊，吃饭，一天振作不起来，睡觉，那毛细血管呢，啊，都会萎缩起来。这样的话，尤其是韩国的这个大嫂们呢，啊，这种现象非常严重。所以天天怎么样？所以说氧气供足不够，啊，这儿酸那儿疼，是吧？啊，这儿不好受，成天成天这样说。所以对这样的人呢？所以得拍呀、打呀、按摩呀，啊，需要外力来刺激。啊，为什么按摩会爽呢？就是把那些毛微循环呢，啊，暂时做了个改善。啊，微循环改善以后呢，当然感到爽了。还有去什么这个桑拿房是吧？啊，这滚烫的地方烫一烫，啊，血管扩张。为什么会这样？啊，说明我们的毛细血管、微血管啊状态很不好。如果你们毛细血管流畅的话，就不用去桑拿房去干蒸了，是吧？大白天去到那里去干蒸，啊啊，因为难受是吧？这儿酸那儿冷的，所以到那里啊啊很舒服啊。我是怕热的，因为我毛细血管畅通啊是。如果在滚烫的地方啊，那体温就马上上升，所以我受不了这个烫的。所以说你们做好展示运动啊，什么桑拿浴啊，这些是没有用的。说糖尿病是跑扯哪儿去了是吧？你们知道为什么韩国会说跑题就要跑到三川浦呢？有釜山，晋州的釜山有个列车，那么开到马山附近呢，就分叉了，啊，从釜山出发，啊，因为去这个三川浦的人呢人很少，所以坐在最后边的这一节车上，那么去晚了呢，去晋州的人比较多，所以呢，去三川浦的人不多，所以呢。就不懂得这个道理的人呢，就说啊，这坐多呀，就坐那就打盹儿，那么以为到晋州了，打一瞪眼一看，一张眼看已经被甩到这个三川浦了，嗯，所以韩国人称跑题叫三川浦，所以你们星期天搞不好啊，可能就被甩到三川浦了啊，嗯，所以说这个立腺体啊，可增可减啊，这是个非常重要的道理。
当啊、体乏啊，元气不够，气虚啊，你们就要运动，懂不懂？光靠吃不行啊。比如说突然发生了交通事故啊，然后眼镜啊一般是不会摘下来的哈，你看这样动都不会摘下来的，因为耳朵挂着它是吧，尤其是我的眼镜有弹簧，所以呢一加上以后就不容易掉下来，但是交通事故的冲击力啊，眼镜给冲跑了，那么我的脑子已经怎么样，已经被一个极大的冲击力撞击了是吧，睁眼睛眼镜没了啊，眼镜没了，这种冲击力啊是非常大的，甚至可以把眼镜甩出去啊，那这个冲击力啊给我们身体各个部位的冲击是相当大的。哦，我的妻子呢住了12天的医院啊，浑身疼，我没事，为什么？毛细血管呢微循环很好啊，交通事故以后为什么会酸疼，交通事故那瞬间一紧张是吧，所有的紧张突然萎缩是吧，所以毛细血管，没有毛细血管的就供氧不足，所以它就就放松不开了，如果能够供给充足的养分的话，肌肉就不会僵硬是吧，所以运动员呢，所以每次运动员在参加比赛以前一定要做伸展运动是吧，热身运动，比如说闪腰的，一个月前我闪过一次腰，一动动不了，但是呢咬牙然后开始做什么，做伸展运动啊，动不了啊，以前可以这样运转自如哈，但现在到这儿就回不去了，疼得要命，不行也得咬牙做啊，弯不下去是吧，啊，疼得要命啊，我在美国来韩国，在机场上闪的腰，12个小时在飞机里啊，一动动不了，每三十分就咬牙站起来，那么去厕所都不容易啊，上厕所一使大便一使劲呢，腰都疼得要命，然后一边做深呼吸啊，那么这样调一个星期好的立竿见影啊啊，所以毛细血管微循环就这么重要是吧，所以毛细血管发达呀，微循环发达，血压调节也非常好，为什么？因为血液的大部分呢都在哪里，都在毛细血管里，毛细血管萎缩啊，大血管大那个大枝干的血管里的血液流量就升高，所以呢啊不做运动的话血压就会升高，所以大家看啊，这个糖分呢进入哪里，进入粒线体里边，糖分进入粒线体里边啊，燃烧，有糖分，糖进入粒线体里边，然后呢燃烧呢还需要什么，还要进气是吧，需要氧，糖这个燃烧，糖这个燃料燃烧的当然需要氧气是吧，需要氧，那么有燃料有氧气有空气，那么引擎里边就能点火吗，就能启动吗，这些停车场里的这个车啊，既有空气又有什么燃料，但是不燃烧，为什么，因为它没有点燃是吧，没有点火，所以我们的细胞啊也是一个道理，光有糖光有氧不行，还得点火，跟汽车点火是什么，是个电打火是吧，
电打火。这个电打火就是在我们人来说就是什么，就是生命的气息，是吧？就是生命的气息。这个生命的气息就是什么？就是真善美的，就是爱。就是爱。那么这三个要素啊，三合一的时候啊，那么才会有燃烧。那么生命的气息充足的时候，也是一种电压，是吧？啊，电压足的时候，那么啊，燃烧点火就快，是吧？啊，燃烧的也很旺。如果电压低，打火打得不好，打蔫了，是吧？也不幸福，心灰意冷。所以说人们说什么啊，怎么这么气馁啊，说明什么？没有，因为缺乏真善美的东西，是吧？那么这个一旦被堵住了，就气绝了，是吧？我们讲了，是吧？当我们受骗啊啊，被啊被人家欺负受侮辱的时候呢，这真善美的东西就怎么样，就被挡住了，啊，怎么气绝？所以这个细胞呢，就产生热能还有力量，是吧？大家有体温是吧？大家摸自己是不是有体温呢？不热的人举手。不热的就是有毛病了，啊，因为细胞里边不产生这些。现象为什么不会有燃烧现象呢？因为没有生命的气息。人死啊，就是什么，就气绝，是吧？生命的气息停止了，所以生命的气息就等于什么，就是生命，是吧？这个生命的气息就是什么，就是生命。这个生命啊，生命，命是什么命啊？命是什么命？是性命的命吗？性命的命。啊，性命的命啊，还用在哪里？命令、诫命、使命，是吧？什么意思？性命取决于命令，是吧？啊，就是上帝的道，是吧？嗯，上帝的道，这个道就是什么？就是旨意哈，啊，一啊，基因对信息做反应，啊，所以好的信息呢，基因做好的反应，好的道呢？是谁的道？谁的道是最好的道？当然是上帝的道。所以上帝的道就是生命啊！啊，真是不可思议，是吧？真是不可思议。嗯。啊，真是啊！你们不觉得很新奇吗？嗯。啊，这个命字很了不得，是吧？大家却不懂得这个道理啊！新起点最重要的就是生命的气息，和吃什么呀，啊，什么膳食疗法呀，啊，这个是次要的东西，懂吗？啊，饮食疗法不是什么，不是健康疗法，是什么？生命疗法。那么有力量产生，是吧？啊，很有劲啊，很有劲。嗯，然后有什么？还产生电能，所以我们身体是带电压的，是吧？我们统称为能量，啊，热、力还有电，三者统称为，啊，我们也称之为什么气，是吧？能量也称为气。啊，这种能量产生不够的，我们就说气不够，是吧？
伤元气啊，归根结底就是生命的气息不够。啊，道理就这么简单。大家明白这个道理以后，才能理解糖尿病是什么样的病。那么，在这个层面上，我们首先啊，糖尿病的原因呢已经出来了啊，大家看啊。那么粒线体的数量看了、啊，从粒线体的数量看，数量越多的人，得糖尿病的概率高呢，还是少的人得糖尿病的概率高？当然是少的人是吧？为什么他的粒线体会少呢？因为他不做运动是吧？所以说糖尿病的人呢，是运动啊，不是做是好的，不是运动是什么？运动是必须得做的哈，生命在于运动啊。就是生命必须具备的基础设施之一，没有运动就不行，没有时间做不了运动，这不成话是吧？这是必须的。所以大家做运动要天天有规律的做运动啊。我经常讲有规律的做运动啊。其实啊，晚上睡觉之前呢，啊，非常疲乏是吧？啊。我晚上在这个发送邮件的事情很多，还有我们网页上这问题那问题我也得回答是吧，所以我坐在电脑前面的时间很多，那我都是一一回答，亲自回答。为什么？因为这和人们的生命息息相关，所以只能由我来亲自回答，一丝不能马虎。所以有关疾病有关医学的东西啊，医生呢不会这样一一作答的是吧，你得亲自到他那里就诊。但是我呢，有那些来不了的人是吧，那我就得给他回答。所以说需要很多的时间，还有写书是吧，还写稿子。所以我在房间里离不开电脑，成天坐在电脑前面，那这是非常乏力的事情是吧。到了十一点以后浑身难受的不得了啊，像抻懒腰。这个时候我有什么念头啊？睡吧啊，就这样怎么样倒下就睡了是吧啊，就像这样每天晚上都是这样啊。这个时候想什么？哎，其实伸展运动其实就不错了，免了吧，啊，大家想啊，十天的话，九天就是这样，但是省略吗？不省略啊，啊，这个看似简单，但是健康这个年龄阶段还能维持这种健康，这都是刻苦努力的结果啊。别人不做的，我要克制自己去做，是吧？啊，人们知道要去做，但却不去做，是吧？就道即平常，平常即道。所以在平常日常的生活当中，能够持之以恒，坚持不懈啊。但是，真想睡倒头就睡，但是呢，那我就怎么安慰自己呢？啊，那么那些。激烈的省下来，然后做一些简单的吧，做简单的伸展运动，这都是简单的，做简单的吧，因为累，做一会儿简单的呢，就开始爽了，就是再做一点，就慢慢的每天晚上就把所有的伸展运动都做下来了。这样一来呢，身体就变得非常柔软。那么交通事故呢，创伤也不大，啊，闪了腰也会很快恢复，啊，生命的机体啊非常旺盛。所以说每天持之以恒的做，啊，只要天天这样做的话，我估计不会有什么问题出现，是吧？啊，所以我就这样想。啊，这就像荡秋千一样，一张一弛。这秋千这个东西啊，
开始荡不起来的话啊，就这样，前后力量呢，力量就是使不上。但慢慢慢慢荡起来以后啊，就怎么样？越荡越舒坦，越荡越厉害啊！最后怎么样？最后只要轻轻一使劲的话，就是啊，就荡得很高。这新起点运动啊，要有规则的、持之以恒的去做，就有一种荡秋千的效果啊。开始可能不容易，咱们做了不做，还得重新来啊，重新来。那启动费的很大的能量，所以这样荡来荡去的话，就变得很容易随心所欲了，是吧？啊，一上一下，一上一下，说一张一弛啊，别的事情也忙，但是再忙也得顾命啊，是吧？所以新起点是你们生活当中最重要的事情啊，基础设施没打好，你出去做事。修身没修好，你要去治国平天下啊，那是不行的，那是啊，那是本末倒置啊。那么最后得的就是一身病，所以这些立腺体少的人呢，就容易得糖尿病的原因，就是第一个原因就是运动不足啊，缺乏运动。那么不做运动的话，立腺体的摄入就少，立腺体少呢，糖呢？不能充分的燃烧，那么糖就在体内过剩，是吧？在血液当中啊，那么血糖当然就会升高啊。运动不足，还有呢，氧气供给不够的话，那糖也不会充分燃烧。那么在这个炉子里边呢，放了很多的这个木材柴火，然后再怎么不给它氧气的话，它不会燃烧起来的，所以氧气供给很重要。那么为了进行妨碍氧气供给的要素当中啊，当然运动不足也是一个原因，是吧？还有什么原因？毛细血管就微循环啊不够畅啊，这也是啊，这是运动啊，是必须的，不是选择事项，生命在于运动。所以大家吃完饭午休以后呢，像今天运动量就不够，是吧？啊，月经是去一趟回来啊，那至少得爬爬山，是吧？啊，运动量才能够啊，今天运动量不够。有的人就想啊，今天去趟月经室就了事了啊！大家不要这样偷懒，这种偷懒啊是来不得的。所以今天我没去月经室，我去哪儿了？我去爬山了。啊，这是爬山路多好！我们的工作人员啊开发的这条登山的路径啊，大家掌声。所以大家享受的东西都是人家的奉献，是吧？啊，非常好，啊，空气好的不得了，空气好的不得了。大家想，还有供氧最重要，妨碍供氧的是，那个微循环非常良好的状态下，氧气供给不足的原因是什么原因呢？是什么原因呢？就是你们的饮食，什么五花肉啊油腻的食物啊，什么油炸的食物啊，油腻越大啊，什么披萨呀、汉堡包啊，这些快餐食品，炸薯条，小朋友叫什么？小朋友叫赛浩，是吧？啊，所以油腻越多呢，血液就变得粘稠，是吧？所以说红血球为我们带来养分，是吧？供给氧。
所以毛细血管长得像树根一样啊，毛细血管是像丛林一样遍布。这个红血球啊，因为红血球体积大啊，这个也就能通过一两个红血球，红血球体积比较大，而毛细血管呢非常细。你看，这是毛细血管的剖面是吧？这是红血球一个一个这样通过，这是血液非常干净的时候。啊，吃完了披萨，血液就会变成这样，是吧？粘稠了，血液变得粘稠，所以红血球就这样，交通发生交通堵塞，粘连在一块儿。所以，大家吃这个五花肉啊、油腻的食物啊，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所以吃披萨、吃汉堡包，都是这些，就是韩国的披。韩国的饮食文化可不得了啊！韩国的披萨好吃的不得了，我吃过一两回啊。韩国披萨，所以孩子们呢，那就说见的披萨就不要命了，是吧？啊，好吃的不得了。但是不要贪吃啊！一个月最多一次、两次、一次，啊，不要超过这个数量。啊，不吃披萨。吃炸鸡，肯德基，吃炸鸡，炸鸡、披萨都是一回事啊，油腻的食物是吧？所以这个红血球呢，吃了这个油腻的食物以后呢，这个我们的血液就会变得这样粘稠，所以氧气供给就跟不上，所以就浑身发酸发懒啊啊啊。啊吃的时候吃的很香，但吃完以后就感觉就是啊，身体就别扭。嗯，所以妈妈说你去学习吧，哎，不想学，发懒，因为氧气供给不够。啊，这种经验很多是吧？经历过很多是吧？所以啊，油腻的食物啊，所以你们看大家在这里吃的食物，油腻的食物没有吧？嗯，很清淡。所以糖尿病呢就找上门来了是吧？因为氧气供给不够是吧？糖分无法充分燃烧。但是大家一看，你看啊。这有一个细胞门上有一个门，像气门一样。糖进去的时候啊，这个门得开门啊啊，芝麻开门吧，这样门才打开，然后糖会进入细胞里边。这个门一开一起，这门不只是一个，在细胞壁上有很多这样的门。这是关上的状态，这是开启的状态，有很多门，一开一合，关上的门。这个门打不开也是引起糖尿病的一个重要原因啊，运动不足，高脂肪的食物，油腻的食物啊，第一个原因是运动不足，第二是高脂肪的食物啊啊，这个门呢就打不开，为什么呢？啊，氧气供不上，糖进去呢燃烧不燃烧啊？燃烧不了，所以细胞呢就阻止糖的进入。门这个旁边呢，啊，有一个就像电梯有一个按钮一样是吧？嗯，电梯有个按钮一样。这个按钮呢，按谁来按呢？有一个胰腺生产的物质，我们的胰腺生产的一个物质，就说。啊，胰岛素来按这个门铃，哎，过去啊，过去读医科大学的时候，糖尿病的原因是什么呢？我们说是啊，胰岛素生产啊发生异常，啊，这是100分的回答。但是最近回答不是这样，糖尿病患者的大部分呢，
都是每个人都是能够正常生产胰岛素，但是却发现血糖现象。那么胰岛素生产不能正常的糖尿病，我们称之为消化糖尿病小儿糖尿病。这种小儿糖尿病是 自身免疫 系统的疾病，是自己的T 细胞去攻击胰岛素生产胰岛素的细胞，是吧？所以无法生产出胰岛素，所以出现糖尿病，这是小儿糖尿病。而成年糖尿病，现在我们说的这个成年人糖尿病啊，去和胰岛素的生产没有关系，胰岛素本身不缺乏，但是却出现血糖现象、糖尿现象。那么胰岛素正常生产去门这个细胞壁的门却起不开，那么问题出在哪儿？出在这个按钮上，就是这个按钮的接触不良了，敏感度不够了。所以说这个老电梯、破电梯啊，你再怎么摁，这个信号不进来，是吧？接触不良啊，就是一种接触不良啊，反应迟钝了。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现象呢？那么科学家们发现有一种物质呢遮盖了这个按钮，这个胰岛素这个就盖子，是吧？我们把这个称之为盖子，科学家称之为什么称 resisting， 就是拒绝的意思，是吧？拒绝的意思，拒绝的物质拒绝胰岛素的物质resisting。它生产的就像老年痴呆症的早期老化物质一样这种物质呢把这个开关呢给盖起来，正常人没有这种现象没有这种物质产生。所以把这个按钮遮盖以后，胰岛素再怎么按也开启不了，所以呢胰岛素就过多的生产。那么你们糖尿病患者吃的药啊都是刺激胰岛素生产的药物所以糖尿药当中最好的药就是胰岛素。那么很多韩国人认为扎胰岛素呢，注射胰岛素可能会死大家不要吃那些乱七八糟的糖尿病药。扎糖尿病的胰岛素，注射胰岛素是最直接最简单的方法胰岛素就是胰岛素，大家吃药然后刺激这个胰岛胰腺，然后生产更多的胰岛素会反而起更大的副作用。人们认为注射这个胰岛素认为以为得扎一辈子，是吧？不是的，糖尿病是可以康复的。怎么康复除去这些原因，那么粒线体的数字会增多这个盖子能够这个盖子被清除以后盖子为什么会产生呢？你因为没有用了，是吧？所以才盖起来，遮盖起来。不做运动，吃什么？吃油腻的食物所以这个粒线体呢就没必要燃烧糖分，所以你不用的话人家就给你盖起来了，是吧？所以运动，做健康食疗吃清淡的食物，反正肯定会怎么样？肯定得好起来机制已经这样已经安排好了这是当然的这理所当然，大家要明白这个理儿好了，所以你们可以接受胰岛素注射胰岛素的注射呢，剂量最好控制，但是药量呢却不知怎么控制它这个胰岛素的量，是吧？但是呢，运动做的再够但是这个健康食疗做的再好，但是也有出现糖尿的人，也有不出现糖尿的人，为什么？是生命气息的不够，是吧？
啊，我得糖尿了，怎么用药？怎么用药也控制不了血糖，血糖忽高忽低，啊，低血糖、高血糖反复无常，所以医院按照医院所说的怎么做也不行，所以啊，越来越啊窝火是吧？所以有个人说，你去五台山去参加星期天课吧，啊，有的人去完以后糖尿病好了一说了。啊，然后听完了课以后觉得啊、哦、啊，做运动吃健康食疗啊啊，得糖尿的人呢变得越来越变得懒，因为他这个粒线体的生产不是能量，所以缺乏气力，越缺乏气力就越不想运动，但是大家要咬牙运动，所以做运动啊。哎，这怨天尤人是吧，倒霉啊，对对，有没有这不运动能康复的道路？就是心里有怨气，还是心里有怨气，所以这些细胞们呢在里面就搞不懂主人到底想要什么。啊，运动呢，看我主人运动呢是想好啊，一看他一肚子怨气呢，又好像不想好，就这基因对什么反应？对信息做反应是吧？而主人这样心怀两念，心怀二念，所以细胞呢？也糊涂，所以大家不想做呢，也要怎么样？为什么不想做啊？是得病的结果是吧？不想做，不是原先就不想做。小孩子们，你看他成天在那动。如果小孩子不动的话，他就病了。所以小孩子一天的动，阳气充满是吧？我们的本性就是动的，但是得病的结果呢，就不想动了。你不想动就说明你有病了啊，我在这个社交生活当中啊，有受压力，所以你就不想笑了啊，微笑也没有了，那么不笑变得更自然了是吧？孩子们你看成天嘻嘻哈哈自己在那唱啊，什么小二郎这样唱，这样连蹦带跳才是正常的，那么你们装着矜持爱面子啊，这都是什么？这都是压抑我们的东西，让你们唱首歌啊，觉得不好意思，做运动也不好意思，城府越来越深是吧？嗯，你们要摆脱这些禁锢是吧？是说李博士啊，那么也不可笑，怎么笑啊？那不是伪善吗？假释吗？那是从你的角度是假释是吧？是不是从你的这个歪曲了的角度来看是假设，但是从正常的角度来看，这才是正常。当你认识到啊、哦，我现在的状态是啊、不正常的状态，那么为了摆脱呢，哦，我们就要微笑是吧？啊，就要啊，大声的笑，这才不是恢复正常的道路吗？哎，有什么可笑？不可笑的事情怎么笑？哎，我不喜欢这些勉强的，这才是真正的假释是吧？不想返璞归真，拒绝返璞归真。所以新起点呢、啊，就是让大家返璞归真啊，只要大家下一条恒心啊啊，摆脱那些抹不开的面子。所以精神压力啊也是一个治病的原因。那么糖尿病能够康复，道理上大家已经明白了吧？所以生命的气息加上运动加上饮食调节，那么没法不好是吧？没法不好啊，没法不好才怪呢，当然得好。所以通过 New Start 啊，通过只要大家啊勤勤恳恳的做新起点运动的话，康复的最快的就是糖尿病和高血压啊，糖尿病和高血压立竿见影啊，马上就可以脱离药物。但是大家不做这个，成天吃药，大把大把吃药啊，然后又吃什么五花肉、油腻的食物，这样的话那没得救啊，没得救是吧？这也不是治疗，这是什么？这是啊，拿命开玩笑。
所以吃完五花肉以后吧，血糖就怎么样，就蹭蹭往上涨，上去以后还得怎么样，再得吃更大剂量的药。吃完药以后呢，啊，这些油腻的东西没有，就变成低血糖了，啊，因为药量太大，那么还得重新把它调上来，这血糖啊忽高忽低，所以这个血糖调节啊就越来越变得困难和麻烦，没有一贯性，没有原则的治疗啊，靠数值来统计数值来治疗啊，这不是治疗的方式。Okay。还有一种糖尿合并症。合并症为什么会发生呢？是毛细血管微循环系统发生了故障。毛细血管最发达的地方是哪儿呢？一个是视网膜，进入眼睛了以后，是有丰富的毛细血管，通过毛细血管的血液呢，糖分过高，毛细血管呢，构成毛细血管的细胞呢就被腌制了。腌制以后只有一点压力的话就会被破坏。大家看这张图，这是视网膜是吧，这是放大以后呢，这是正常的毛细血管啊，这里边都是红血球是吧，突然你看像气球一样鼓起来了，它被腌制以后呢鼓起来了，那么稍一不慎它就会被捅破的，捅破的话眼睛就会变得什么昏花了，眼睛里面就会充血然后有这种黑色的黑状物质在前面来回漂浮。那么事到这个既定为了防止它破裂呢，就用激光把它怎么样把它都给结痂人为的给它结痂，用激光结痂呢不是恢复视力，而是预防这些毛细血管的破裂。用激光进行结痂治疗多了以后，最后血管呢都成结痂以后堵塞以后呢，不能发挥作用的话，那么就会导致失明是吧。那么我们的肾脏也是一样，肾脏也是毛细血管的一个微循环的一个系统是吧，这些微循环不能做正常功能的话，那么小便就不能渗透，就出现糖尿性肾衰竭症。所以韩国人对糖尿病的这个认识就是来了合并症以后主要是肾脏和眼睛，还有就是神经麻痹。那么比如说糖尿合并症导致失明的话现代医学的角度来讲这是没得治了是吧，没得治了。从现代医学的角度来看呢，不做新起点 New Start 是没法治愈的，用药物是无法治愈的，最多也是用激光来治疗是吧，那么激光最后还是导致死亡。所以大家说搞新起点运动的话，血糖就能得到控制，从现在开始接受生命的气息，进入生命的气息，生命的基础设施建构的非常好，干细胞是不是会产生？当然会产生。所以说这些损坏了的视网膜当中，干细胞就会再生很多的新的视网膜神经所以毛细血管呢，只要稍稍善待它的话，它就会舒展开来视网膜一视力是怎么样恢复正常视力是可以恢复正常的，有很多这样的病例是吧。我有位妇人呢她的丈夫是一位姓吴的老板，这个姓吴的老板呢带携夫人来到我这里，她夫人是糖尿病这个吴老板钱多所以这个妻子她这个太太呀天天吃
然后就是去赌钱，去赌钱，啊哈，所以就得了糖尿病，不做运动，成天吃高蛋白的食物是吧？油腻的东西。那么出门，出门也就去什么？去美容院，或者去这个桑拿浴，然后回家。坚持去食堂吃好吃的饭店，这就是他的运动。然后胖，这些富朋们在一起赌钱，就赌钱打牌。这韩国还有不懂得打牌的人是吧？那么。啊，钱多的花不了，是吧？花不完，再加上糖尿病，啊，钱也花不了，就这么得走了，就冤的不得了，来连哭带闹的，然后，啊，我死的话，你找一个小老婆再过吧，啊，年轻的老婆再过吧，老婆连这老公想都不想的事，他就这样成天的发牢骚，不做运动，精神压力啊。成天想一些不吉利的不好的念头，所以生命的气息也进不来是吧，所以说他是整个健康一塌糊涂，眼睛肾脏已经被破坏的不像样，啊，这个丈夫呢带他去医院，医生说没得救了，啊，成天哭闹，然后来到我这里听完课以后，啊，这个妇人的眼睛突然亮了，啊，终于找到活路了是吧，然后他就说来运动吧运动啊，然后这样六个月以后视力恢复了，啊，六个月以后视力开始恢复了，啊，再过几个月呢 和他丈夫一起开始跑步，合并罪的最大的原因就是微循环，改善微循环，这么毛细血管容易被破坏，但是只要你善待它，给它生命的气息，给它建构生命的基础设施，恢复也快，你要抱有希望，懂不懂？找到活路了是吧？哎，很好，啊，有的人给我这样讲啊，还有个这样的例子，也是糖尿病患者，啊，眼睛昏花看不见，看不见事物，所以这个人呢，啊，上医院去，啊，是因为糖尿看不见，失明了，用激光治疗啊，大夫说用激光做激光手术吧，啊，他说我做不了，那也是很早以前的事儿，为什么？得做这个麻醉，已经产生尿毒症，所以没法麻醉。这个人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呢？以前是一个年轻的传教士，在这个朴正熙总统时期啊，啊，有这个卫戍部队的这个和这个卫戍部队的这个啊，是这个警卫啊，是非常要好的朋友，啊，所以把这个做传教士的人呢，给他调到了这个青瓦台啊，然后做他的心腹，而所以呢，在这个做传教士的这个小伙子呢，进入青瓦台以后啊，成天啊有鱼有肉啊，成天这样放纵，堕落了，然后内心当中呢，却有一种良心的谴责是吧？啊，有一种良心的不安，所以受压力。其实这种外在的刺激并不能给我们带来内心的平安是吧，这良心发生牵扯，还有做了很多人不知鬼不觉的做了很多坏事，所以受精神压力，吃油腻的食物，不做运动，啊，糖尿病就来了，五年之内眼睛就看不见东西了，五年肾脏都坏了，他怎么想？他说上帝惩罚我啊，你不做传教士啊，这样放纵堕落啊，背叛我，所以我要惩罚你，他这样想，
依靠依附权力尽做坏事，当然要受惩罚。他觉得上帝在惩罚他，所以说大夫说，大夫说已经没得治了，所以说视力也不好了，肾脏也不好了，所以糖尿也无法控制，所以就自暴自弃了。所以他没得招，他就上上帝那儿去祷告求，临时抱佛脚是吧？所以上帝只有你能医治我。去了某个这个祷告院，非常有个著名的祷告院。到了那个祷告院以后，在那里虔诚的祷告，然后那个牧师给他做按手，那个祷告院的院长给他按手。那祷告院的特点就是什么？是挠人家啊，治疗的过程中挠人家，嗯。所以他眼睛看不见，所以他就挠，用手指头挠他的眼睛，手指头有细菌呢，所以这个整个脸肿的不像样，就更加恶化了。啊，然后总是说你没有信心啊，你没有信心，然后还得求啊，再给我按手一次做祷告吧啊。就是挠出伤痕以后，然后开始这回是捅，用手捅眼睛，所以说充血，眼球出血就更加厉害，嗯。那么稍微能看见那些东西也看不见了，是吧？所以说病情更加恶化了。他说：“上帝也没法救你了，你走吧。”这个牧师就这样想，所以这个人呢，我就知道会这样。像我这样的人啊，一个传教士啊，放弃了上帝的道，沉沦于世，然后做尽了坏事啊，贪爱钱财。那么像我这样的人，上帝能原谅我吗？不可能的。所以，如果不好的话，我就要。自杀，所以他就带了一瓶农药。然后那天晚上呢，第二天早上，你明天就打包走吧。所以当天晚上呢，因为上帝已经抛弃了他，所以我也没得活了，出去也没有盼望，所以我得吃完农药，我得死。所以扯下一篇日记本。写了一篇字，然后写了一篇杀，然后贴在墙上。让人们发现他以后呢，知道自己是自杀，然后为了不牵扯别人，所以他就写上以后贴在墙上，然后做最后的祷告。所以刚要喝农药的时候。眼球充血的时候啊，这样仰头的时候啊，能看见东西。那么我明明写的自杀是吧，但是韩国语反过来读就是活着是吧，我的确写的自杀啊，这纸呢贴反过来了是吧，贴反过来，韩国语贴反过来就是什么，就是活着，也不知上帝这样故意安排的，还是自己没看，反正呢，他看到什么，得活下来。上帝给了我一天，给了我一线希望啊，所以他就这样相信了，所以他把农药给他扔到了一边，然后呢，叫他的女儿把他带回了家。他女儿长得非常非常漂亮，他们家呢是个非常虔诚的家庭。我还记得他女儿的名字，名字叫泰丽，李泰丽。李泰丽，韩国语也可以翻译成意大利啊，非常虔诚。当时他读神学院，后来他的志向是想做一个牧师。所以呢，
求上帝保护泰利自己的女儿。那么泰利带着父亲回家看报纸的时候，看说老爸，汉城卫生医院呢啊，为这些像爸爸一样的这些肾衰竭的人进行这个健康食疗讲座，有一则广告，你不想去看看吗？他就想去，说走吧。所以拽着这个女儿的手啊，被女儿拉着就来到那谁也没有，只有一个女儿。那个女人为什么来到这里呢？那个女人丈夫啊是糖尿病肾衰竭症，视力衰竭啊，在美国啊，在美国通过性起点全都康复以后啊啊的回到国家的啊，这个妇人呢来就是想要劝那些和自己丈夫一样的人，给他们希望，劝他们做性起点，为此来到这个医院的人啊。所以是说劝他，你也去美国去参加李博士的性起点讲座吧。所以这个人来到我这个美国以后，我听他被这个罪责啊重负压抑着，所以我就给他看那段经文，加略犹大的那段经文。上帝甚至爱加略犹大这样的人啊，这些都什么啊？你们都取这个杯，而看完了以后，这个人开始痛哭流涕，像我这样的坏蛋，上帝也会饶恕我吗？啊，会救活我吗？救活我吗？当然会。打那时起啊，啊，他就充满了生命的气息，因为真理、善良的东西啊，然后开始做健康运动，然后做健康食疗，恢复没恢复啊？完全恢复了。然后来到韩国，啊，到戒理会完成神学以后，现在成了一个牧师啊，现在在做牧师呢。啊，一个姓李的牧师啊，是个非常善良的人啊。父亲是李英秀，女儿叫李泰丽，现在估计已经都退休了，是吧？啊，所以大家要有希望。现代医学无法，只能调节你们的血糖，但是根本原因呢，却不能治疗。所以呢，没有治愈的东西，只是治标不治本，所以那些民间疗法呀，只能是治疗，是吧？治疗呢，只是让你们缓解你们的症状，是吧？啊，只能起到缓解症状的治疗，是吧？治愈是什么？是标本兼治，让你们接受生命的气息，并且建构生命的气息，让你们完全得到康复，这才是治愈啊。治愈呢，是只有赋予你们生命的创造主才能啊彰显在你们身上的结果，是吧？那么现代医学所能给你们做的最多也就是什么？是治疗。那么治疗很多情况都是治标不治本，只有治疗呢，只有通过新起点才能真正的得到治愈啊。New start 해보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New start 해보세요. 건강식을 해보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건강식을 해보세요. 운동을 해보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운동을 해보세요. 맑은 물을 마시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맑은 물을 마시세요.
햇빛을 쬐이세요 햇빛을 쬐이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햇빛을 쬐이세요 절제를 해보세요 절제를 해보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절제를 해보세요 맑은 공기 마시세요 맑은 공기 마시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맑은 공기 마시세요 휴식을 취하세요 휴식을 취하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휴식을 취하세요 하나님을 믿으세요 하나님을 믿으세요 놀라운 일이 생깁니다 하나님을 믿으세요 유사도 해봤더니 유사도 해봤더니 놀라운 일이 생겼어요 뉴스타트 해봤더니 뉴스타트 해봤더니 야!